之后，中国国家电影局干脆直接下令了，他们要暂停中国影片和人员来台湾参加这届的金马奖。好，不止如此，上个月才刚刚来台湾宣传新电影的天王刘德华，他所拍摄的港片《扫毒二》也取消了报名金马奖，因为中国警告说，如果他报名的话，就不给电影在中国上映，甚至出席金马奖的港星也会被列入观察名单当中。好，焦点新闻再来关心的是偏向2020总统大选。那么根据台湾制宪基金会所调查的这个最新民调显示，如果2020是蓝绿对决的状况之下，总统蔡英文支持度过半，大赢对手韩国瑜将近20%。那么如果是蓝绿白萨卡都的局面，蔡总统他也稳胜韩国瑜和柯文哲。好，现在除了对战挑战者之外呢，蔡总统也积极的进行党内整合，已经跟初选的对手赖清德通过电话了。好，星期三这天，独派大佬辜宽敏他也表示说，非常希望可以上演蔡赖配。好，那么柯文哲他创立的台湾民众党，包含王金平和郭台铭都有送花篮致意。好，甚至王金平在星期三这天，他也跟台北市副市长邓家金同台。王金平也证实了，其实早在这个星期一，跟柯文哲两个人碰了面，聊了政局，也聊了选情。那么外传其实在8月1号这一天，包含郭台铭、柯文哲两个人早就已经会面了。好，所以看起来这个三方结盟的态势是相当鲜明。好，不过听起来国民党主席吴敦义他就很火大，他在星期三下午炮轰说柯文哲的台湾民众党剽窃名称，做法很不厚道。好，柯文哲正式成立台湾民众党，放眼2020要前进国会，在立委选战，那么他也积极的在布局。除了预告说要在不分区席次呢提满34席，还说区域立委的提名哦，一种是有机会上的，那么一种则是看谁会落选。好，这样的说法让常常争边政治时事的网红馆长陈之翰重炮批评说，你允许这种双重党籍来壮大声势，恐怕只会招来蟑螂老鼠屎。好，柯文哲成立的这个台湾民众党要在这个明年的国会大选大抢政党票。那么根据最新的民调显示，台湾民众党获得了15%的民众支持，但是时代力量只剩下4.7%，面临到泡沫化了。那么被问到说是不是要取代时代力量呢，柯文哲他星期三这天只以一句说我也不晓得再说吧，轻轻的带过。好，倒是实力立委黄国昌坦言，柯文哲阻挡造成最大冲击的就是时代力量。好，那么也要竞选这个2020总统大位的韩国瑜，现在在高雄市的罢韩风波是持续的延烧。好，但是他好像老神在在，台北经报说他其实早在25年前担任立委的时候就曾经遭到罢免。好，当年的罢免公告在网络上曝光了，今见韩国瑜他的答辩栏竟然是完全空白的，丝毫没有辩解，似乎是完全不怕被罢免。高雄市观光局局长潘恒旭哦，他平常是用这种轻松运动装扮，好，常常出现在媒体镜头面前。现在甚至是不是干脆连鞋子都不穿了？好，星期三上午他在办公室接受媒体采访的时候，一出现，所有的人目光全都聚集在他的脚丫子上面。原来他竟然是打赤脚。好，问他干嘛打赤脚？潘恒旭说这样子清凉消暑又接地气啊。记者接着在追问说，你不怕地面脏吗？他回答，人心比较脏。好，潘恒旭他的行事作风经常会引发话题，那这回打赤脚这一招又上了新闻版面。好，7月19号暴雨导致高雄三民区宝珠沟旁边，另外还有石泉志洪池附近淹水相当的严重。好，眼看现在中度台风利奇马步步逼近了，现在也赶紧加紧防台措施。好，很多农民渔民是看天吃饭的，现在眼看这个利奇马要来了。那么在嘉义东港的深科渔民真的是不敢马虎，他们早早就把渔船开回岸边绑好，也把深科都提早采收，就怕心血会不小心付诸流水。好，另外还有包含在苗栗通霄白沙屯海边呢，当地的民众也趁着台风来之前赶快抢收野生科。那么也受到这个台风预期心理的影响呢，现在菜价已经蠢蠢欲动，像是地瓜叶零售价一台已经涨到60-70块钱，涨了75%。那么其实青菜哦，这个青葱涨最凶了，像是宜兰三星葱就从每公斤100块钱飙到210元，涨了超过一倍。
宜兰头城渔船全益财一号在上个星期四出海，原本预计在星期天就应该返港了，但是没有想到失踪。船上赖姓的台籍船长还有五名印尼籍渔工，六个人都通通失联。好，星期二晚上，日本侦察机是在钓鱼台东北27的海里处找到渔船的残骸，但是依旧没有发现船员的下落。新北市三重又发生了一次虐童案件，这是一名15岁的少年，他半夜躁动，就被同住的阿姨罚跪在放满水的浴缸里头，但是三分钟之后不幸溺毙了。检警调查发现，少年的手脚都有捆绑痕迹，现场还发现了童军绳。那么这名阿姨也坦承，是为了管教孩子才会捆绑。那么最后是连同在屋内的少年父亲被依照凌虐致死罪送办，阿姨声押，父亲20,000元交保。好，镜头转到香港浸会大学学生会会长方仲贤，他星期二晚上前往购买雷射笔，竟然被辨英港警指控说他藏有攻击性的武器，所以把他给逮捕了。好，事情传开之后引发公愤，网友发起在星期三晚上到尖沙咀香港太空馆，大家一起用关心笔来关心这样的活动，那么吸引超过1000人参加。好，眼看这个绿光点缀夜空，也替严肃的反送中抗争行动增添了一抹梦幻的气息。体坛消息来关心的是 MLB 的最新战况，洋基在精英主场打得相当顺手，最新的这个比赛呢是不手软，第三局就一口气轰了3发全垒打，全场击出了6发全垒打，继续把在这个精英主场的单季全垒打的记录推向新高点。那么在精英主场的9场比赛呢，目前已经轰出了惊人的38轰，中场洋基9-4赢球，拿下了7连胜，以及在精英主场的14连胜。回到新闻现场，带来关心的是中度台风利奇马的最新动态。好，相当的来势汹汹。那么在星期三傍晚5:30，中央气象局已经发布了海上台风警报。好，目前已经可以看到它明显的台风眼，是以每个小时13公里的速度朝台湾的东北部来前进。短短在星期三的这个一个晚上呢，利奇马的中心风速已经由每秒38公尺增强到每秒45公尺，瞬间最大阵风是55公尺，明显的增强。中央气象局就警告说，目前整个海上的环境是相当有利于台风发展的，所以利奇马不排除变成强烈台风。我们要特别提醒北部还有东北部的观众朋友，在星期四一整天要多加留意。好，那么现在随着中秋节的脚步逼近哦，浓浓的文旦果香最令人期待了。今年农委会和各界合作，有来自全台湾13家的农会，还有11家的糕饼名店，共同推广了中秋特色名品，希望带给民众不一样的中秋节。好，不过说到吃，我们再来看看，很多人都说这个昆虫其实富含蛋白质，是相当好的食材。那么在美国拉斯维加斯就有一间披萨业者，最近推出了新菜色，就是用蚱蜢来当配料。好，没想到相当受到饕客的欢迎。好，一般葡萄酒装在酒瓶之前都必须经过熟成，也就是把酒桶存放在地窖当中，等待它慢慢的发酵。我们接着带来看，是有日本的业者呢突发奇想，把酒瓶直接盛放到东京湾的海水里头。据说这种酒藏葡萄酒比窖藏的版本味道更醇厚。知名酒商融入了专属台湾葡萄酒风味的橡木桶来过桶熟成的 whisky， 推出台湾限定、全球限量的专属风味酒。这是知名的苏格兰品牌酒商，他们继2018年推出台湾的风味的专属 whisky 之后，今年再度的跟台湾酒庄还有台湾的酿酒师合作，使用陈酿过台湾强化葡萄酒的橡木桶来过桶熟成 whisky， 台湾限定、全球限量，展现台湾特有的酿造技术，更把台湾再次推向了全球 whisky 的世界版图。知名的瑞士名表推新款，8月8号到11号将在全球最大的专卖店，也就是台北101巡回展出。号称是世界最古老的钟表品牌推新款了，包含首度推出金刚款式的周丽不锈钢腕表，
搭配了全新自动上旋基本新蕊，展现了精湛的美学工艺。另外还有风格优雅的高级镶钻珠宝表，既有表款推出新材质或者是新面盘等等的热门表款，又来抢攻金字塔顶端的客户。另外品牌也推出了特殊颜色，主打年轻消费族群。休息一下，广告回来我们再来看看这个几率有多大呢？在美国民宅有闪电竟然击中了化粪池。回到新闻现场，大家来关心的是美国佛州日前发生了一起离奇的爆炸案。在一个暴风雨侵袭的早上，有一个民宅的马桶突然砰了一声，底座四分五裂，屋主夫妻饱受惊吓。好，为什么会如此呢？原来是因为有一道闪电击中了化粪池附近，那么就点燃了水管里头常年累积的甲烷气体，因此引发了爆炸。那么还好没有人受伤。利奇马台风正逐渐进逼台湾，那么在8月8号，全台各地的温度状况跟雨势状况如何呢？我们带你来关心。感谢您收看午夜新闻，我是刘芳慈。现在最后我们带您到埃及尼罗河，一块来看看最近流行的水上脚踏车活动。晚安喽。